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头陀渊、小桃红为您播讲的由俄式老五创作的《最强气少》，后期制作海燕和清。第391集。等叶默来到那名准备狙杀他的狙击手身边的时候，那狙击手却已经气绝了。好狠啊，竟然想杀他！叶默心里冷哼一声，他已经知道自己灭了潜艇的事情暴露了，而且他因为那个修真洞府耽误了一晚上时间，现在那些人说不定已经准备撤走了。叶默的神识再次在这里一寸寸地搜索起来，他没有找多久就发现了一个不同的地方，那同样是一个积雪的深坑。可是还没有等他进入深坑去探寻，一股强大的危险从脚底升起。叶默想都没有想，立即飞到空中，轰的一声，几乎在叶默离开的同时，一阵阵剧烈的爆炸从地底掀起，爆炸声夹杂着火焰和漫天的雪花，犹如将这山峰颠倒过来一般，声势惊人。叶默刚才落脚的山峰在这爆炸当中立即被轰得粉碎。在叶默的神识之下，一个个实验平台还有各种仪器从地底被掀起，瞬间就炸成了粉末。叶默脸色很是难看，这些人好果决的手段，而且好厉害的炸弹，在这种炸弹下面连身体都变得粉碎，不要说这些炸弹特意针对的实验室了，如果他不是能够立即飞起，在这种炸弹下面他想要不受伤都很难。东西他是调查到了，这里确实是北沙的一个基地，可是调查到了和没调查到没有任何区别，因为这里在他调查到的瞬间就已经化成了飞灰。这些人太有魄力了，太他妈有魄力了，他甚至感觉到落月以后主要的敌人不是美国，而是北沙这个藏在暗处的敌人。叶默有些想不通，这些人为什么不让他进入实验室后再发动炸弹？唯一的解释，那就是这些人对他太害怕了，怕他进了实验室将东西带走，炸弹却杀不了他。巨大的山体被炸平，大雪崩再次的爆发，犹如决堤之水的积雪快速的填充了被炸出巨坑的山体，这里很快又变成了一个矮了一截的雪峰。远远就听见轰隆爆炸音的几名燕大学生看着比刚才不知道要厉害多少倍的雪崩，一个个都目瞪口呆。只是那飞雪漫天卷起，他们只能看见白茫茫的一大片而已。一和刚才指着的地方似乎已经完全被雪崩覆盖，在如此疯狂的雪崩下，刚才上去的那个青年还有命在吗？刚才除了雪崩还有爆炸声音，那里好像埋了几吨的 TNT 炸药一般。半晌，东方旺才出声，安芷琪沉默了良久，才补充了一句：这么大的爆炸和雪崩，他不知道。虽然安芷琪的话没有说完，可是大家都明白他的意思，就是刚才去的那个青年已经不可能活下来了。哦，他好像没事儿，已经走过来了。叫富丽的圆脸女孩眼睛最尖，一眼就看见了远处过来的叶默。怎么可能啊？那种爆炸下面还没有事儿，这人是神仙呢！站在一河旁边的男生惊叹了一声。叶默已经走到这几人面前，笑了笑：我不是神仙，只是爆炸的时候我已经下山了而已。这里这么大雪崩，我看你们还是早点离开吧。其实华夏旅游地方好多，何必一定要来南极呢？我要走了，以后再见。叶默最后一句只是随意的劝告，这里有北沙的人出现，已经是不安全的地方。如果这些学生不听自己的劝告，那就算了，
等等啊，这位大哥，我们还没有请教你的名字呢。我叫安芷琪，这边矮个儿的叫于晓东，他旁边的是义和，还有那个高个儿的叫程广，他身边的是傅立，那个瘦点儿的叫东方旺。我们都是燕京大学的学生，程广已经是第2次来南极了。安芷琪不等叶墨拒绝的话出来，先将他们这边6人全部介绍了一遍。东方旺，叶墨心里一动，如果不知道这个瘦小男生的名字，他倒还不怎么在意。可是听到他叫东方旺，叶墨立即就想起来了东方熙和东方堂。如果说东方熙和东方堂没有丝毫的相似之处，可是一看这东方旺，叶墨就知道他错了。东方旺不但有些像东方熙，而且和东方堂也有些像。这样一来，通过东方旺，叶墨立即就知道东方堂和东方熙有关系了。叶墨想起了上次东方堂和库优来落月谈判的事情，自己曾经问过他是否知道东方熙，可是他却说不知道，而且他脸色有些不自然。后来徐月华分析出来他的话是假的，现在看来他真的是说谎了。他不但知道东方熙，而且很有可能就是东方熙的兄弟。如果再加上眼前的这个东方旺，那么东方家一共是3兄弟了。你怎么不说话？看见叶墨沉默不语，安芷琪下意识的又说了一句。叶墨呵呵一笑，我叫墨影。对了，东方旺同学，我是不是好像在哪儿见过你？怎么有些面熟？几位同学见叶墨丢下找他说话的美女安芷琪不管，反而特意的去询问东方旺，都是很奇怪的看着叶墨。就是安芷琪都有些不愿意的撅着嘴巴看着叶墨。自己一个美女不停找他说话，可是他却不看自己，而是主动找到东方旺。见东方旺似乎有些惊讶地看着自己，叶墨知道他有些唐突了，立即又说，可能是我看错了，不过我见过的人应该有些像你。东方旺扫了一眼叶墨，然后才没有表情地说，你没有看错，不过你既然可以认识他们，说明你也不是一个简单的人。那2个人，一个叫东方熙，一个叫东方堂，你见过的应该是他们2人中间的一个，或者他们2人你都见过。叶墨心里一动，果然是这样。东方熙和他仇深似海，虽然杀了这个家伙，但是叶墨心里依然觉得便宜了那个东方熙。要不要杀了这个东方旺呢？东方家的人自己没有理由放过。上次那个东方堂过来竟然将他骗过了，这次回去他第一个要收拾的就是那个东方堂。但是对这个东方旺，叶墨想想还是算了，至少他没有做出什么对自己不利的事情，就这样将他杀了似乎也不大妥当。想到这里，叶墨忽然说，东方旺同学，那2个人应该是你的哥哥吧？你的哥哥很不简单，他们是做什么的？我从来都没有认为他们是我的哥哥，我只是姓东方而已，我和东方家的人没有丝毫关系，别将我和他们扯到一起去，我是我，他们是他们。语气冷漠，没有丝毫的情感。叶墨心里暗想，难道他们3兄弟之间不和，还是有别的原因在里边？虽然叶墨知道自己现在杀东方旺没有丝毫理由，可是他却依然有些不大舒服。东方熙和东方堂都和他作对，难保这个东方旺就不会一样。东方旺看了看眼里有些复杂的叶墨，我知道你能这样出现在南极，你肯定是一个有本事的人。不过我要说的是，如果你因为东方熙和东方堂的缘故杀我，我死不瞑目。安芷琪几人呆呆地看着叶墨和东方旺，这话怎么这么奇怪呢？怎么动不动就杀人？难道现在他们处于的地方不是地球？叶墨心里一动，这东方旺竟然感觉到自己的杀机。不过他随即就微微一笑，没有说话，心里却感觉这个东方旺实在是太过聪明了。
他除了感觉出自己的杀机外，还有就是通过自己随意的问了几句话，然后结合他的2个哥哥，将一些恩怨分析了个大概。这东方家的人还真是妖孽呀！难道东方家的人一个个都是这么聪明的不成？见叶幕没有说话，东方堂皱了皱眉。我和东方熙还有东方堂只是同父异母的兄弟而已。不过我父亲死后，我母亲和我被赶出东方家，我已经不是东方家的人了。你和他们的恩怨与我无关，我只有一个亲人，就是我的母亲。不过我可以告诉你一件事儿，我东方家族的祖先一直是西唐人，东方家的毕生愿望就是重回西唐，但是这和我没有关系。说完这句话，东方望闭起嘴巴，不再说话。叶幕在问话的时候就已经没有了杀东方望的心思了。不要说现在东方望没有对他怎么样，就算是东方望对他怎么样了，他叶幕也不会害怕。如果现在看见东方家的人就杀了，那是心里先害怕了，这对他的道心没有丝毫的好处。不过东方堂已经挑衅到他了，他完全可以杀了。现在东方望说的话莫名其妙，他甚至都听不懂。华夏的大多地方叶幕都去过，但是却没有听说过什么西唐。虽然没有听说过，叶幕也没有问。那既然是东方家的人，他也不想去问。你们说的话像江湖人士一样，我一句都听不懂。我们离开这里吧，旅游团已经发来信息了。傅立见气氛有些紧张，虽然他也看出来叶幕不是寻常之人，却连忙说了几句缓和的话。叶幕看了几人，淡淡一笑，没有说话，他准备走了。安芷琪似乎看出来叶幕笑的意思，他却插口：我们来南极其实就是想通过我们的努力来征服南极，将我们学校和祖国的旗帜插在南极最高峰上面。叶幕暗自摇头，虽然他很不想说，但最后还是说了一句：这么说你们将旗帜插在这里，就是征服了南极了？当然，别的国家都以他们将自己的旗帜插在南极点作为征服南极的标志，我们国家也有很多人这样做。我们虽然是学生，可是我们也能做到。安芷琪没有听出叶幕的话，立即回答。叶幕心里很是无语，到过的地方就等于征服了，这种理论他实在是想不通。南极就算你是天天来，他依然还是他可以随时要了你的命。可是你只能幼稚的一边当着阿 Q， 一边躲着风雪，一边高声喊着我是来征服你的。如果有人说通过他的努力和坚持他曾经来过这里，或者说他代表谁踏足过这里，那么这种说法叶幕也许可以接受。可是这种到过南极就等于征服了南极的说法，叶幕听了实在是有些无语。南极也不同意呀，南极只会静静地看着你，送你俩字儿：逗逼。当然这种话他却不会说出来。他看着安芷琪笑了笑，我想你们征服了南极之后，还可以去各国的机场征服全世界，祝你好运，再见。说完叶幕转身就走，很快他的身影就消失在了白雪皑皑的冰川里面。离开了这几个征服南极的学生，叶幕第一时间拿出电话给徐月华打了个电话，让他立即查一下南非蓝光公司的东方堂。他很想知道东方堂最近在做什么，因为他有一种预感，这次落月的事情有点奇怪。那一连串的事情就好像当初东方熙对他的情况一模一样，都是七转18弯。从落月药业出事情，到落月和各国起纠纷，到印尼强硬措施，战争立即就开始，最后就算是战争结束了，还有罗德夫人出事情，以及地下早就挖好的通道，还有那核潜艇，几乎所有的事情都可以连贯起来，对付的只有一个目标，那就是落月。安芷琪呆呆地看着叶幕消失的背影，耳边还有他让自己去征服全世界的话，心里忽然有一种说不出来的滋味。他忽然对自己和同学一起来征服南极的想法有些迷惑起来。
难道踏足了南极，真的征服了这里吗？和安芷琪一样盯着夜幕消失的东方望，忽然感觉自己手心里边已经全是汗水。他很聪明，而且预感还非常强，他是真的在那一瞬间感觉到夜幕的杀机。确切地说，在安芷琪和那个人说自己叫东方望的时候，他在那个叫莫影的青年眼里看见了杀机。所以他说的很多话就是为了让那个人明白他和东方熙、东方堂没有任何关系，甚至他最后一句话还是为了保命送给叶默的。至于叶默能不能听得懂，他却不会去管了。叶默一问东方堂的事情，徐月华立即就给了确切的答案。东方堂的事情他早就调查过了，南非蓝光公司的事情徐月华也早就知道，只是因为叶默一回来就开始忙着对付印尼的事情，他自己也为战争的事情忙碌着，所以这事情就拖了下来。从徐月华那里，叶默已经知道南非蓝光雇佣兵公司几个月前发生了内讧，团长库优和爱德华死于内乱，蓝光公司四分五裂，而东方堂带领一班手下从那次内乱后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了。听了徐月华的话，叶默心里涌起了一股不大好的感觉。他有一种直觉，无论是冰盔岛发生的各国特种兵精英失踪，还是落月要也出事情，甚至落月的战争等等事情，都应该和那个失踪的东方堂有关系。因为如果这是一个人策划的，那么这个手法和东方熙实在是太像了，这不由得他不怀疑。如果东方熙没有死的话，他第一个要怀疑的就是东方熙。可是东方熙死了，他怀疑的第一对象就变成了东方堂。如果这些事情真的和东方堂有关系的话，那么很有可能他已经加入了北沙，甚至韩在新口中说的那个从北沙洋湾基地逃出来然后泄露了空葵的人也是计划中的一环。因为那事情太巧了，正好那些特种精英兵进入冰盔岛后，大失踪就开始了。叶默不知道这件事儿除了他有了大致的猜测外，其余国家是不是还有人想到这一点。美国和英国那边事情怎么样了？叶默放下东方堂的事情问道。徐月华的语气很轻松。罗德夫人和她的女儿在落月电视台发表了电视讲话后，美国和英国领导人会谈很快就结束了，但是没有传来任何消息。而英国首相在美国访问的时间也变短了，现在已经离开美国返回英国，印度方面却没有传来消息。说到这儿，徐月华迟疑了一下，还是说道，只是罗德夫人现在不愿意离开落月，她说要等你回来，有要事相商。听了徐月华的话，叶默的头开始疼了起来。他估计这个罗德夫人有问题，但就是不知道他的问题出在什么地方。无论他有什么秘密，叶默都不想接触这种人。只要他对落月没有恶意，他巴不得罗德夫人马上离开落月。但是人家不走，也不能赶着走啊。想到这儿，叶默有些烦恼。我现在就去冰盔岛看看，你注意一下罗德夫人和她女儿，安全要注意，同时也要注意他们的言行，不要让这个女人搞鬼。你不和洛影和清雪说几句话吗？徐月华下意识地问道。他心里想的却是叶默怎么去冰盔岛，那里可不是1点2点的距离。但是叶默没有说要帮助，他也没有问。听了徐月华的话，手机没有多少电了，有些话我回来再和他们说。本集已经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更多精彩内容请在喜马拉雅搜索头陀渊讲故事，谢谢。